各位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大港節的第3主日，在傳統上，咱講這個主日也稱作是喜樂主日。在這段聽候耶穌基督降臨的期間，也就是咱所講的大港節期。這提醒着咱，雖然在生活中也會有困難甲黑暗，但是咱已經會當在這中間，通過有盼望先來喜樂，因為基督救恩的光明在接近咱。在咱人生中上困難的功課之一，就是咱要安怎來面對咱生命中的不如意甲困境。不管咱是願意還是無願意，真濟時陣身軀白痛、家庭衝突、經濟壓力、工作挫折，或者是孤單寂寞，總是時不時會臨到佇咱，互咱真煩惱，甚至會影響到咱規個人生規劃。大港節第3主日提醒着咱，耶穌基督的降臨是帶來真實的拯救、盼望甲喜樂。就親像古早時摩西帶領以色列人佇紅海邊所求的拯救的詩歌，或者是親像瑪利亞佇還未結婚就受到信心懷孕的壓力中，願意順服上帝心意，來唱出尊主頌。今仔日的咱在外口順服上帝時，也會當佇生命的黑暗中唱出拯救的喜樂歌。兄弟姊妹，通過歷世歷代信仰前輩，互咱看到一個敬畏上帝的人，也袂當避免拄着困難。總是這個差別是在於相信上帝的人，會當用信心活出新的眼光，將困境轉化做成長的氣力甲祝福。互咱的人生毋那只是忍受痛苦，是互咱的人生加做榮耀上帝、祝福別人的見證。今仔日，咱要通過聖經中的2首古早的詩歌，做伙來學習。第一首就是舊約出埃及記15章第1節到18節的摩西的歌。這是摩西因帶領以色列人過紅海，脫離埃及軍隊的追殺了後，因所唱的俄勒的詩歌。第二首是新約路加福音第1章46節到55節的瑪利亞尊主頌。這是耶穌的老母瑪利亞，在還未結婚就受到信心懷孕，面對社會壓力的時，因為信心的同在，伊悠然會當唱出俄勒的詩歌。這2首詩歌有一個共同點，就是伊攏是出自人生的危機時刻中，總是因攏選擇用俄勒來回應上帝，因為伊看見上帝是拯救者。伊佇歷史中、佇秘密中、佇永遠的內面成就伊的計劃。通過今仔日的聖經，牧師要來帶領大家做伙來思考3個重點。首先，咱要來看出埃及記的摩西的歌，上帝是拯救者，伊佇歷史中行奇妙的事。出埃及記15章是摩西帶領以色列人過紅海了後的俄勒。當時因所面對的情況，就是頭前有紅海，後面有埃及的軍隊，完全走投無路。就在這個無盼望的時刻，上帝實行拯救。上帝分開紅海，或者的百姓行大地過去，了後，佫用海水淹死所有的埃及軍隊。這是以色列歷史中上偉大的救恩事件之一。出埃及記15章第1節到第3節記載，摩西甲以色列人對上主唱這首詩歌，
我要對上主唱歌，因為伊大勝利，伊將戰馬甲馬兵下落海。上主是我的困難，我要唱歌稱讚。伊甲我解救，伊是我的上帝，我要稱讚伊。伊是我的列祖的上帝，我要尊崇伊。上主是戰士，上主是伊的稱號。這首摩西的歌是一首拯救的詩歌，是見證上帝在歷史中大快樂的作為。兄弟姊妹，咱雖然無人親像摩西甲以色列人同款，行過紅海，但是在咱的人生過程中，攏捌有迄種無路可走的時陣啊。有的人佇病院內，醫生看到檢驗報告，甲你講，阮醫生會當做的，真正也是真有限吶。這時，咱的心就好親像面對着一片大海，咱可能根本攏行袂過去。有的人家庭婚姻會吵吵鬧鬧，親子關係會破碎，逐工攏佇這個吵鬧甲不安中來過日子，甚至心內會想，這款的婚姻，這款的家庭，安尼落去，我的人生還佫有啥物願望咧？有的人佇公司打拼努力真儕年，突然卻接到公司通知要裁員，頭前的路突然完全斷去，等等。各位，在面對這個時刻，咱好親像摩西甲以色列人同款，徛佇紅海邊，頭前紅海，後壁有軍隊在躍，完全走投無路的事。今仔日的聖經甲咱講，上帝會為伊的百姓開一條新的路。上帝會為伊的百姓開一條新的路。所以牧師要來提醒大家，上帝過去會當為着摩西甲以色列人分開紅海，互因行大地。今仔日上帝也會當為着咱開出一條佇人想象袂到、認為無可能的路。所以，當咱佇生活中或者是生命中拄着紅海時刻的時陣，牧師要鼓勵大家，咱會當安尼來做，就是每一天咱固定時間讀聖經、祈禱、甲記錄感恩的事。咱每一天寫一件上帝賞賜的文典，在寫的時，咱就提醒咱家己，上帝一直佇我的生命中做工。上帝一直佇我的生命中做工。煞只，咱要來看新約的瑪利亞尊主頌。上帝顧念卑微的人，伊佇卑微中賞賜憐憫。路加福音第1章46節到55節，記載了瑪利亞佇信心懷孕了後，伊所唱的一首俄勒的詩歌，也就是咱所講的瑪利亞尊主頌。迄當時，瑪利亞伊不過是一個少年、卑微、無社會地位的查某囡仔，未婚懷孕對伊來講，這是伊人生中上大的災難啊！這可能互伊的未婚夫甲伊周圍的人來誤解伊，這個社會嘛會侮辱伊，甚至佇當時會互律法來處死的。總是瑪利亞伊卻會當唱歌講：我的心尊主最大，我的心因為上帝我的救主來歡喜，因為主有看顧伊卑微的女婢。對他以後，萬世代的人攏會講我有福氣。瑪利亞伊看見，上帝毋那只是眷顧有地位、有權柄的人，上帝閣較是眷顧卑微的女婢。兄弟姊妹，
有當時咱的心內會想，我算什麼？我是哪棵蔥啊？上帝哪有可能受到我、顧念到我呢？好親像咱中間有少年人社青，可能感覺家己佇台北這爾大的城市內，咱就好親像是一粒小小的土沙。咱努力打拼，要租厝，要工作，咱感覺佇這個大都市內底，咱家己真正是真微細啊！咱中間嘛有濟濟中年人，咱夾佇兩代中間，頂懸有年老的爸母，下面還佫有拄仔在讀書的囡仔，常常心力交瘁，感覺家己的時間甲經濟能力，好親像永遠攏無夠用啊！還佫有咱中間有年老的長輩，咱看到家己的身軀一天比一天衰弱，囡仔因家己嘛攏有家己的生活。有當時咱心內會想，我這個囡仔是毋是將我放袂記啊？等等，親兄弟姊妹，瑪利亞的尊主頌甲咱講，上帝顧念卑微的人，上帝顧念卑微的人，也就是講，上帝毋是只有看見遐個咱人看做成功的、有地位的、有權柄的人。上帝伊看見你，看見我。上帝伊看見咱家己一個人，偷偷啊在流目屎。上帝伊嘛有看見咱，佇暗時的時，倒佇眠床頂，安尼變來變去，變來變去，就是困袂落去啊。上帝伊攏看見啊，親愛兄弟姊妹。上帝伊顧念着咱每一個人，所以親愛的兄弟姊妹，當咱常常感覺家己，咱算啥物，或者是感覺家己涉及啥物攏毋是的時，聖經甲咱講，上帝顧念卑微的人。所以牧師嘛要鼓勵咱，當咱家己感覺我無算啥物，我啥物攏毋是的時，咱會當安尼來做，每一天早起，咱用宣告，咱講上帝顧念我，甲別個人講，上帝顧念我，用一句簡單的信心宣告，安尼講出來時，也講互咱家己聽，提醒咱家己，我是互上帝所紀念、所珍惜、所寶貝的家己。最後，咱來看上帝安怎顧念卑微的人。上帝大氣力甲信實，以成就永遠的計劃。瑪利亞的尊主頌繼續講，因為全能的上帝為着我做偉大的代志，伊的名是聖。瑪利亞學了上帝大氣力，因為上帝將掌權的對寶座拖落來。卑微的人甲伊高升，驕傲的人伊用好米互因巴祝，好命的人伊掛因空手出去。最後，瑪利亞伊講，伊輔助伊的僕人以色列，會記得甲因憐憫，照伊對咱祖先的應允，憐憫亞伯拉罕甲伊的子孫到永遠。這顯明上帝伊是個守約，閣有慈愛的上帝。對摩西的時代到瑪利亞的時代，上帝攏在成就伊的救贖計劃。兄弟姊妹，請咱注意，當瑪利亞在唱出尊主頌的時，耶穌還未出生，總是瑪利亞伊會當用信心來宣告講，因為全能的上帝為着我做偉大的代志。因為瑪利亞知，上帝一旦開始伊的計劃，就一定要成就。上帝一旦開始伊的計劃，就一定要成就。
反正咱看咱家己的情形，卻常常只有看到眼前的狀況。當上帝應允好親像還未實現的時，咱的內心就會着急，常常會有真濟唔好的念頭來攪擾着咱。好親像咱可能為着咱的囝兒祈禱久久，總是囝兒卻無任何的改變。你的內心可能會想，是毋是上帝袂記得我？可能你為着家己的身軀病痛，祈求醫治久久，卻猶原拖着病痛。或者是你佇工作上、你佇生活上，感覺安怎努力，攏無改變，攏無結果。內心就會問講：上帝啊，你檢真正有在聽我祈禱嗎？親愛兄弟姊妹，瑪利亞予咱一個學習的模樣。瑪利亞是佇耶穌還未出世的時，伊就用信心的目睭，在看見上帝已經開始在做工。所以瑪利亞就開嘴學了上帝講：全能的上帝為我做偉大的代志。因為瑪利亞知，只要上帝開始伊的計劃，伊就一定會成就。只要上帝開始伊的計劃，伊就一定會成就。有一個故事講到一對宣教師夫婦，伊佇非洲服侍上帝真濟年。當伊年老的時，要準備轉到故鄉的時，因根本都無啥物存款，身軀也因為當年生活誠清，真凊彩、真簡單，變做衰弱。當因坐船要轉去的時，拄啊好甲因國家的總統結束非洲的訪問，同一條船。當船到佇港口的時，哇！有樂隊奏樂，有歌員排隊，所有的人攏在歡迎因的總統轉來，卻無人注意到這對辛苦服侍上帝的宣教師。這位老宣教師心內真感慨，就對因太太講：“啊，你看，咱服侍上帝付出這爾啊濟，卻連一個歡迎咱的人攏無。上帝實在太無公平啊！”伊的太太就溫柔對伊講：“你去祈禱啦，將你內心的迄個無公平去甲上帝講。”一個老宣教師就家己一個人行到邊仔，在祈禱。過一時啊，伊就滿面笑容來見伊的太太。伊的太太甲伊問：“上帝安怎甲你講啊？哈，上帝安怎甲你講啊？”這個老宣教師回答：“上帝甲我講，我的囝，你還未轉到厝呢。當你轉到天頂的厝的時，你就會看見我予你的手勢啊！”親愛兄弟姊妹，這就是信心的目睭。世間人無的確無認同，甚至會袂記得咱，但是聽咱的上帝，伊永遠攏會記條條啊！伊會永遠攏無空空啊！兄弟姊妹，當咱還閣在聽候的時陣，千萬唔通累至失望。雖然咱無看見，但是上帝手一直在做工。伊的時間雖然常常甲咱所受的無同，但是上帝伊永遠攏袂遲到。上帝永遠不會遲到。親愛兄弟姊妹，瑪利亞的尊主頌提醒咱，雖然耶穌還未出世，瑪利亞就已經開嘴學了上帝，因為伊知上帝計劃一定會成就。所以，當寡女壓雜臨到咱的時，牧師也鼓勵大家會當安尼做，先將所有的物件攏放落來，暫停下來，咱就做一個短短祈禱。
通過咱出聲向上帝祈禱，在出聲的時，咱也講互咱家己聽。咱講，主啊，我將家己交託佇你的手中，你的時間是上美好的。我相信你當得成就一切，互咱的心安靜。互咱的信心會當重新聚焦。最後，佇等待中，咱要唱拯救的喜樂歌。兄弟姊妹，今仔日是大港節的第3主日，喜樂主日。咱點到喜樂甲盼望的蠟燭，這提醒咱，就算佇生活中有黑暗、有壓力，咱猶原會當喜樂，因為救主的光當得臨到，照光咱的生命。基督的救恩當得進入咱的世界。當摩西甲以色列百姓佇紅海邊大聲唱歌，講：我要向耶和華唱歌，因為伊大勝利。當瑪利亞還未結婚，就受聖神懷孕。在面對社會壓力的時陣，伊也會當宣告講：我的心尊主最大，我的心因為上帝我的救主來歡喜。這就是信心的表現，也就是講，不是等到環境改變啊，咱才來學樂。咱是用信心來信靠上帝，在黑暗中先選擇信靠。在困境中，先選擇喜樂。咱會講到了後，咱會做伙來唱聖詩279首，駐點我心內，無驚嚇自在。這首聖詩其實是一首世界真有名的詩歌，《Without My Vision》，這做我異象的台語翻譯。這首詩歌的來源有真濟無同的故事，其中有一個故事是安尼講：伊講這個原本歌詞啊，是主後第6世紀愛爾蘭詩人達蘭福蓋爾這個修士伊所寫的。伊原本看會到，因為發生濟代誌，伊的目睭看無。佇個目睭看無的黑暗痛苦中，伊就向上帝祈禱講：主啊，願你加做我的異象，我的光，我的困難。這是一首在黑暗中產生的信心的詩歌，親像瑪利亞在卑微甲驚嚇中，猶原尊主最大同款。幾啊個世紀了後，語言學家瑪麗伯恩，伊在1905年，伊翻譯這首第6世紀的古早詩歌。啊，個詩人艾莉諾赫爾，伊將伊改寫了後，變成詩體安尼，才會當加上古愛爾蘭民謠的一個旋律，就加做今仔日全世界攏知的一首詩歌《Without My Vision》。聖詩279首，在翻譯的時，就保留伊原本詩歌的意思甲精神，通過歌詞表達出同款的祈禱，講：願主加做我心中的王，予我無驚嚇。親愛的姊妹，對摩西到瑪利亞，對古愛爾蘭的修士到現代咱，在信仰的道路上，信徒一代擱一代，在苦難甲黑暗中，攏唱着這首信心的歌。也就是講，咱雖然生活在黑暗中，卻猶原選擇信靠上帝。咱生活在無確定中，猶原願意尊主最大。親愛的姊妹，大港節第3主日提醒咱，喜樂
毋是等環境改變啊，才有喜樂。喜樂是因為救主已經臨到佇咱就有喜樂甲信心。摩西歌宣告上帝拯救，瑪利亞的尊主頌見證了上帝信息。今仔日，咱在座每一個人，攏比因閣較有理由來喜樂，因為上帝應允已經佇2000多年前，照着耶穌基督的降生來成就啊！佇馬槽內，迄個嬰仔毋是軟弱的上帝，伊是以馬內利，是上帝甲咱同在事實。伊降生佇卑微中，卻帶來天頂的榮耀。伊住佇咱人的中間，誠做罪人的朋友。伊進入歷史，誠做永遠救恩的起頭。所以大港一個喜樂，毋那只是聖誕節要到啊！大港一個喜樂，是基督的救恩已經臨到佇咱的中間啊！親愛兄弟姊妹，佇大港節第3主日喜樂主日的時，牧師要邀請咱大家甲我做伙來讀這3節字啦吼。最後一節咱來讀橘色的吼，咱做伙來宣告講：主啊，願你誠做我的義上，誠做我心中的王。我心尊主最大，我的心因為上帝我的救主來歡喜。願救主耶穌基督的降生，誠做你我心中永遠點燈的光。互咱的大港節期，就毋那只是等待聖誕節迄一天，是佇咱每一天的生活中，唱出救主耶穌基督拯救甲盼望的喜樂歌。咱做伙來祈禱。耶和華的主上帝，阮感謝你，你佇2000多年前為着疼阮，降生佇馬槽，誠做阮的朋友。你閣較為着阮，釘死佇十字架頂，誠做阮的救主。主啊，阮懇求你，互阮佇人生的過程中，無論拄着什麼款的困境，主阮知，阮因為救主耶穌的救恩，會當互阮帶來盼望甲喜樂。主你幫助阮，互阮毋是停佇困難的中間，乃是因為上帝你甲阮同行，你守賜阮氣力，帶領阮來行過這一切。主佇大港節期的時，阮閣一擺將家己擺佇你的面前，主求你的信心來幫助阮，互阮將阮的心摒掃清氣，閣一擺邀請你進入阮的心中做王。主啊，阮要將家己獻互你，誠做活活的祭，互你來歡喜。求你的信心來引帶阮，來幫助阮。阮佇主的面前安尼祈禱，靠主耶穌基督的名，阿們。